取下电机罩，拔出接线端子，拔出电机，取一片美纹纸，更换反射镜片。更换反射镜片时，注意镜片的荧光面与接线端子朝向一致。调整反射镜支架，使反射镜片左右摆幅一致。更换完成后，将电机模组装回枪身，插上端子。在正式出光前，需进行红光居中调节。将电机罩装回枪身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